山岛甲落水溪都是天特别为宜兰留的，要来孕育着宜兰的好人才，也就是人讲的地良人杰。宜兰颂作者赖栋才，古龙不言千古拍，作客有台万年流。宜兰应是宜人地，好水好山天独流。古龙不言千古拍，作客有台万年流。宜兰应是宜人地，好水好山天地流。